脚哟，注意还没打湿到。嘿，我来把那个洋葱子去捡起外头来开火煮饭了哈。锅都没治的，煮饭。我要去整个牛舌汁。那个整牛舌长得脏不得硬是，还是整个肉那个。你懂都不懂嘛？整个螺肉。整得脏的脏往里，这个牛舌，这个猪屎肉。哪一次整过牛舌的嘛？我没见过整牛舌。火铲起来没了，老板？我到底是想治锅嘛，想串火哟。你先切饭不咯？你把我都整懵到。先吃饭，先把饭整一吃吧。对的，你看边锅儿火燃起没有？没有。两娃子我来炒菜了，现摘的茄子回来2来2瓣。这个还有刺哦，催人。炒到这头嘛哈，可以不咯？丢在那里头，好些个理起来，一顺顺理起来。来把这个茄子孔在里头，孔一下2来2瓣。这个应该可以了，塌了，捡起来，给它晾一下，2来4。再来炒个红薯粑粑去，那小娃儿爱吃。切点肉，和到炒。这那个爪子啊，给湿的，玩的磨湿一天。看嘛，火柴破一天。好。蒜、葱，做的这个辣子整一下，来点辣椒面、盐、味精，倒点蘑菇鲜香油。有辣没了？盐，好大些。倒点酱油下去。把这个青花椒油再倒点来，把这个肉舀起来，香鲜再倒进去，来点味精。撒点葱花在里头，你在那整的香，整的啥子东西？拿碗吃饭了，你们去把桌儿收拾出来。就将这油，把这红薯粑粑炒一下。把肉放进去，蒜、青辣，来点酱油，来点盐，来点味精，可弄过来。3杯水，把锅洗下，过，把菜端出来，吃成这个细条条。好，
再拌匀起。来端你说。甜了吗？啊，再加点。我今天喝多酒，他都听不见哟。你也给他配个耳机去嘛。他耳朵是，也是麻烦呀，说小点听不到，声音大点说来鼓他。坐这儿去啊妈。那在今晚了？不晓得，我饭碗都整落了，然后你说。但是那天切绿豆干的那个碗呢？哦，就是那种金色那种。哦，金色的那种。这红薯粑粑多少钱？我刚才吼你，你没听呀？吼几声都没听见。还是去配个耳机啊？我们还在大县去配个耳机。你妈都没听见，他也说我是听见一个人在吼我。我没答应。还是去配个耳机。这就还是把红薯粑粑吃完了，对不对？那你们辣子以后去，你各有院子的吗？啊，各自院子自己的辣子，今年没得辣子，你们那辣子好不好？没得。干很，哪有辣子了？哦。